各位企业先进，大家好，欢迎点选中小企业简易资金管理工具操作例题。接下来的操作例题是针对存现所设计的例题。范例5， 6月20日出纳小姐将公司现金2万元存入利滚利银行的账户，现金存到银行的存款里，对公司而言是一笔支出，也是一笔收入，所以我们需要做2笔的交易记录。首先进入日记账管理工具，在日期的部分，请点选西元2012年6月，接着点选支出，现金支出。在范例5的部分，我们知道这是6月20日所进行的交易，所以点选20日。编号的部分您可以自行输入，以范例5我们可以输入利滚利。在项目种类的部分，请点选存现。项目名称的部分，请点选现金。项目细项说明的部分，请点选库存现金存入银行。总金额的部分，我们知道是现金2万元。说明的部分，我们可以输入存入现金。确定无误之后，请点选确定储存。储存成功。接着我们要进行收入的部分，请点选收入。接着点选银行存款收入20日，编号的部分我们可以输入利滚利。1.2， 在项目种类的部分，我们可以点选存现。项目名称的部分，请点选银行存款。项目细项说明的部分，请点选将库存现金存入银行。总金额的部分，请输入2万元。说明的部分，我们可以输入存入现金。确定无误之后，请点选确定储存。储存成功。我们可以点选日记账明细清单的部分，接着点选6月，确定刚刚输入的款项，这样这笔交易就算完成咯。